我双眼全盲，所以我用耳朵观察这个世界。因为我看不见，所以我听声音的点点滴滴。我是王俊杰，你所收听的是耳朵带我去旅行。在这里，我们听声音的大小事。欢迎你收听耳朵带我去旅行，我是王俊杰。我们节目走着，然后时间过着，2025年可不耍呢幻觉，我有种幻觉，我总觉得今年过得非常的快。我在想，会不会是因为天气的关系啊？会不会是因为比如说我们要像今年秋天好像觉得刚有来，跟它秋天还没来，冬天的高一啊，然后冬天又颇不像冬天的，就有一种季节错乱的感觉。你们会有这种感觉吗？就突然间好像天气就变了，然后冬天也好像没有那么冷，然后秋天的 feel 也没有什么秋天的 feel， 就有点诡异。然后呢，一整年也不晓得为什么，就咻一下也就来到了12月底，这个时间过得快的生理的感觉，然后生理的感觉觉得快的有点不可思议，莫名其妙时间就一整年要结束了。不晓得你这一整年过得觉得如何？我是觉得这一整年整个世界啊，整个周围大环境啊，都让人觉得有一种很乱的感觉，然后大家都很焦虑很紧张。好啊，希望2026年呢能够好一点。那我之前曾经跟大家约好了，我要做一系列编曲的介绍，传统编曲人的介绍。那我没有忘记这个诺言只是说，我一直被各种各样具时效性的访问给暂时要先把这些访问给消化了，这样子，因为这都有一点时效性的访问，所以呢，大家等等我，我一定会还债的。对，我一定会还债的，因为我其实已经准备好了这样子。那这一集呢，我又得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个一群人，那不能用得这个字啊，应该是说这一群人是我的好朋友，然后呢，这也是一个很棒值得推荐给大家的有声书。这些呢大家前几个月有听我介绍了，我今年有跟金枝演社有另外在合作一部戏叫做《整人王》冲底王，然后这个里面是在讲秋王社的故事那是一个有趣的，算是笑亏剧的对吧？有趣味的剧。然后这里面的台语很好玩，就很朴实的台语，但是有加入了很多的泉州腔、漳州腔。重点的是，我们把这部戏演完以后呢，我们同时也把这部戏的剧本呢变成了有声书，把它演了一遍。好，那也做了一些调整。那同时呢，这不只是有声书，应该一共出了一本剧本书好，你当学台语，因为这台语都非常的简单，所以你当看册啊，然后听有声书来学台语。那我是这部有声书的监制，我负责做监制，这嘛是我第一间真正做有声书。然后呢，这也是金枝演社剧团第一次做有声书。所以今天这部当中，咱要来和大家邀请到的就是金枝导演王荣裕，我拢叫二哥然后也有因为当家男主角嘛是副导施东岭，还有好朋友小东那我们之前也在今年的时候也介绍过小东的戏。那另外呢，就是我们的编剧还有乐团的大总管这不是乐团剧团而且共享剧团的那个上重要的制作人尤慧芬姐。今天这集我们要做回来跟你分享我们做有声书的过程的这些乐趣还有一些我们想到的没想到的我们的一些经验，同时分享这部有声书这个剧本书给大家那么废话不多说，咱就来邀请因三位做和大家来开讲。
我自己是听有声书、听广播剧长大的人啊，所以我对广播剧或者是有声书，我是非常的有感情的一个族群，因为我就是靠听这物件。应该讲我40%-50%的学习，搞不好都来自于这些东西啊。然后我唔知影恁迄个小东跟二哥跟慧芬姐，你们心里的有声书，你应该说在你们录有声书之前，你们有接触过这个东西吗？其实，在录有声书之前，我是完全没接触过，所以这次要做有声书的时候，其实就是那个去做了很多功课，然后一直去爬。但是问题是因为其实剧场圈没有有声书，对，然后所以现在就是等于说，我们一般其实，在市面上看到的有声书，大概都是比如说什么心灵啦，然后文学的啦，说故事，以前小时候说故事，说故事，对之类的，但是没有剧场的。剧场唯一可以参考的就是类似像相声剧之类的这种，对。可是相声剧跟舞台剧的差别又很大，对，相声最多，对，所以基本上没有可参考的。你应该就是听广播剧的嘛？我广播剧是会听啦，我甲你无共啦，因为我毋是讲广播剧是我百分之4-5，就报地戏，颠倒报地戏啦，迄种歌戏迄种，包括歌戏，较早广播剧，广告啊，五路天广告啊，对啊，这种物件是迄落啦，嘿啊。迄个我对有声书的迄个概念就是囡仔啦，囡仔册啦，囡仔咧讲迄讲故事，无囡仔听迄种。你有听过囡仔册啊？囡仔我咧讲互囡仔听迄种的啊，但是我咧普的听几个啊。那是因为恁囝听嘛？毋是啦，就有当时人即摆有感觉就咧讲迄有声书人迄原来是有声书啊，知识啊，讲了解有声书。所以你较熟悉，其实是较早电台的歌戏啊，布袋戏。嘿，对来当然。迄个对，迄个广播话剧啦，即种物件是咱囡仔时代是拢有听过啦。我感觉较知影讲即种叫做有声书，然后讲出版。较早毋是叫有声书啦，迄就是有出版就叫做有声书啊。你就是啥物五演下陈立明遐。嘿啦，对，张宗炎遐。嘿，对。其实我大学的时候有接触到一个，其实是有声书，有剧本有声书。英国他们会出莎士比亚英文版的，对，就是我买过一卷《哈姆雷特》，就是整本都是从头念到尾那种。可是他是演员演的，因为我其实有看到那个就是莎士比亚的，就他一样也是莎士比亚的有声书，就是在台湾，就是台湾的公司那个出版上市的，对。可是我一听他其实他是读剧。就是他其实只是念剧本，不是我说的那个不是，他上面那些演员是真的莎剧演员哦，还有配乐哦，真的、啊，对，但是那时候我买的是录音带，所以早就不见了，所以是专业做的那一种，对，专业的，直接演的，对，因为英国他们莎士比亚本来就是一个很深的传统嘛，然后他们其实莎士比亚本身也很讲究听觉，所以他们出这个东西，那时候觉得竟然可以出这个东西，还蛮惊讶的这样子，对。那为什么要做有声书？因为这很挑战你原本的受众。很挑战我原本的受众吗？我是没有想过这个部分，当初就是要做有声书，其实应该是说一开始是我们就是前2年是那个金枝30周年嘛，对，我们今年32岁了嘛。那其实，在金枝30周年的时候，我们就在想说，因为我们就是等于是已经累积了很多部的作品，那时候我就想要说来出版那个剧本集。对，可是呢，因为就是做了一些试调跟 research 之后，因为那个表演艺术啦，然后就是剧场啦、剧本这种出版品其实是极小众，对，然后就是其实出一整个剧本集，就是它的其实那个就整个那个楼顶负担很大，对。可是它在市场上面来讲的话，就是其实就还蛮难做。一般人不会拿剧本来看。对，就是可能要对，就是你要做研究或什么。剧本书是给做研究的人看的，或者是想要演的时候，他会去找剧本来看，这样。对，嘿，但是就觉得说，就是还是不想放弃这件事情。然后刚好我们今年就是要重新演出《冲迪翁》，新编苦梦下。
因为这出戏的台语歌足水的，然后很好听啊，里面又有漳州腔，又有泉州腔，又有台南腔，各种不同的腔调，然后就非常的有意思这样子。然后，所以我一开始就想的是说，那我们就是来出一个台文版的剧本书。但是因为它里面的台语太好听了，而且我们就是演员在，因为其实做了很多的台语功课，所以我们的那个演员他们其实就是在讲这些不同腔调的台语的时候，那个口条其实就又是真的非常好听。所以我觉得它只有文字化太可惜。它应该要被那个，就是这个声音也应该被保留下来。对，而且因为其实台语，我觉得最重要的其实还是听，因为它有非常多的声韵、音节、腔调，就是这些部分是你没有把这个听觉的部分去保留下来的话，即使是单靠文字很难去传达里面的东西，所以才起心动念想说来做有声书，对。那时候就是其实一开头真的就是一腔热血，觉得好，我们就来做一个台文剧本有声书，就这样子吧。然后启动之后，才发现说那有声书是什么呢？然后呢，我要怎么样把一个就是在舞台上的表演，然后变成是就是单纯的去用声音去呈现，然后去复制那个舞台的表演。对，后面才发现是说，在做的过程里面才发现说，真的是一个大学问。对啊，因为它真的跟广播剧不大一样，因为广播剧它本来的设计上面就是完全没有视觉，又是用听觉去造成所有的想象嘛。可是剧本不一样，因为剧本它不适宜读的原因，就是剧本本身它其实有很多东西需要靠表演去补充。对，所以光把字念出来其实不太够这样子，你没有办法完全理解剧情。对啊，就是在边录的过程之中，好像才发现某些东西，应该要怎么做啦。对，我感觉这是安尼啦，因为既然就是说有声书，因为到尾要做讲有声，它又有书嘛。你来讲咱古早时代，讲他都进节咧讲，古早时代迄个拉里奥咧讲诶广播话讲，迄是有声尔，迄无书诶。对，即摆是有书没有声啊。即摆的剧本的，咱来讲剧本集。伊就是有书没有声，咱即个就讲，既然都有剧本，咱佫甲变做讲，迄个甲剧场演戏的迄个声音，直接咱甲录出来。因为这是小若当初是想讲要安那，大俊杰咧问的问题，就敢若讲，小若要想要来做这个，为因为讲，头拄会文嘛讲，这都袂歹听啊，咱就甲做一个，金枝做30几年的戏出啦，用足侪母语来咧做创作。唔上加讲即出好听尔，别出嘛拢诚好听，但是问题出伫讲，咱敢若即个时阵，尤其是即摆台语，尤其是咱讲30几年来吼，迄个台语的文字啦，愈来愈完整啊，愈来愈有一套讲，大概拢约定俗成，慢慢啊讲虽然你可能是讲白话语啦，是讲啥物迄个汉语啦，是讲作者迄种教会迄种系统。足侪是种系统的台语文吼，但是呢，即摆来讲吼，从讲教育部原来有一套咱即个台语的用语伫咧啊。若何不咱即个时阵来出一个有声即个册但是咧出剧本的时阵，真诶吼，迄个剧本咱来摕起来看吼，迄真诶是天书啦。无学过是看无。嘿啦，无学过即个台语文的人吼，迄个用语吼。迄个概无接看，所以吼，你既然安尼，你若要出有声，你若要出剧本，你既然安尼，你规气咱来做一个有声，来去录音起来，安尼所以这就是有这个物件摕咧啦，有这个想法。我觉得刚好也是在一个时代上面的一个很适合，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适当的时间点，去出版这个东西。因为台语文这个物件，即摆较叫人。开始咱甲整理出来，已经有即个物件。无以前古早时代，30年前，大家拢一直咧讲什物台语有音无语啦，有音无语啦。其实拢有语，伫咧录音宝鉴啦吼，空气语典内底，全部用台语来咧吹吼，应该拢有迄个伊文字伫咧。这就是讲头仔小东咧讲时间差不多这时阵来出，有迄个物件，因为咱已经有即个文字伫咧啊。讲到这个时阵，我互大家先听
一小段吼，我先互大家先听一撮啦。因为阮即摆讲几部，你可能想讲啊，恁迄剧场的物件啊，变做有声书的时阵，到底生到啥物款？我敢听有吼，基本上是听有的啦。因为阮当然一定要你听有啊，但是这甲舞台剧有淡薄仔无啥共款吼。我互恁听一小段，啊，你感受一下，那个继续开。第一场，一岁番麦烟熏，鸡仔咯。阿叔叔，这边。哎呀！阿叔叔，你有要紧无？我无要紧。哦，将就到伫遐，喂！因来呀，咱紧走。来哦，来买番麦。啥呢？喂，创啥？无人。将就到伫遐，对。啊！来哦，来买番麦。曲梦社听到话麦声，甲阿财惊我来。头家，你这番麦安怎？好食。这番麦安怎是黄的？一般敢毋是白的？我特别种的。哦，有甜无？足甜的，我卖番麦上甜。哎，我无爱食上甜的番麦。啊，无啦，我这番麦无偌甜啦。我爱淡薄仔清芳的。真拄好，我的番麦就是淡薄仔清芳的。到底是有甜还是无甜？无甜。有影。啊，若无甜，我甲你加买几岁。若甜的免钱，我搁倒贴。你讲的哦，我讲的。好，来一布袋。哎呦，多谢呢。免走啊，贪财哦。少爷，咱来去。小等，我要看伊安怎卖。来哦，来买番麦。有甜无？有甜。无甜。到底是有甜还是无甜？无甜。无甜也敢摕出来卖？骗笑诶，当作我啉酒醉。无啦，人客啊，有无？你讲我卖？借问一下，你搁徛伫遮创啥？我要看你安怎卖啊！你若是甲人讲番麦是甜的，你就要倒贴互我。技术将就到卖走。卖番麦，你莫走啦！老咪，紧走！卖走！我爱卖啊啦！这个时阵，一位水姑娘啊，为远远的所在惊我来。头家，番麦安怎卖？什么卖啦？有甜无？这，我问你番麦有甜无？你叫我坐创啥？到底是有甜还是无甜？无甜，不过真好食。哦，无甜，要安怎好食？这位姑娘啊，这你都唔捌咯。笑问，咱敢有熟悉？男女授受不亲，你无代无志，甲我讲话创啥？喂，你嘛甲这个查甫人讲话啊？因为我要甲伊买番麦。我嘛会当卖你番麦。
我是安怎无甲伊买，爱甲你买？因为伊的番马无甜，我的番马真甜。等一下，伊的番马是甲我买的呢，哪会讲伊的甜，我的无甜哈？无，请你甲姑娘老实讲，你的番马到底是有甜，抑是无甜？这。哎哟，你搁叫我姐姐要创啥啦？透早就拄着两个小的，一个半路认姐姐，一位有钱的员贵要陪我番马。姐。其实迄个即摆有两个论战啊，一个论战就是说，为什么不要用罗马拼音吼，让大家学台语比较快，吼，就你至少都会念会讲嘛，吼啊，但是另外一派的是。就一个永吉耶，就是有文字的台文字，台文字，对，其实台文字很多人真的是有些他不会讲台语，他真的看得不知道怎么念。慧芬姐，你多少被贡献？哦，因为刚俊杰你讲的这个部分，那我就是以我们这次就是出的这一个剧本有声书来说，因为我们台语指导是陈峰慧老师嘛，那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就跟那个峰慧老师确认是说，那我们就是既然要出台文版，那是要用什么系统？对，那也后来峰慧老师他还是选择是用汉字为主。对，那只是说，因为就是台语这它有一些，就是说它比较就是特别的那个发音，对，或是有一些音乐的部分，然后必须要用那个罗马字，就是罗马拼音，然后去做那个辅助的说明，我们就是才加上去这样。那二哥刚刚说，就是讲台文看起来就是乍看的人。刚刚讲像天书，其实就我的经验来讲，我觉得还好，因为就像二哥讲，因为我觉得台文字在这就是几十年来发展，其实是越来越完整的。我其实一开始就最早的时候，一开始在看台文字，也是真的是觉得是天书，就是觉得对不起来，对。可是其实现在就是说，因为它的系统已经发展到一个，就是其实是一个蛮成熟的程度，其实都对得上，然后，而且这个它其实很多，就是说它，比如说它从汉字过来的，可是那个从汉字其实都可以找到这个字它的字源，然后它的那个字义这样子，其实就还蛮有意思的。所以我觉得它只是一个是说，其实你初步，然后你就是从听觉，然后再去就是从听的，然后再去辅助就是视觉上面的这个文字。对，然后其实其实很快啦。其实我觉得现在这个门槛很低，对。那就是说，你这样子大概就是初步就是接触之后，其实很快就可以去熟悉它的一个使用的方式。其实我觉得是看跟听配合着，其实就会很容易理解。对啊，像安尼讲，像讲你头拄仔放的迄段，迄若咱一个普通来咧看、来咧听，其实迄是足日常的，也无啥啦。但是你甲变做文字。迄就无遐简单啊！变做文字。你若讲华文的来你讲，华文的台词，你甲讲做文字，无啥，无啥，迄无啥，迄直接就用咧翻啊共款。但是伊台语的，因为咱还袂迄个习惯，咱因为讲台语文，讲咱到即摆较开始咧有系统较完整出来啊，慢慢咧完整出来。但是这还袂习惯，大家拢还袂习惯，所以咱以后咧推送的即个物件，咱就是讲。因为这我一群朋友拢对足关心，一群少年的少年朋友，我来咧问讲咱要安怎对咱即个母语要安怎推送啦，安怎都安怎？我是感觉就是像讲咱即个有出即个有声册共款，有声册安尼，咱就是甲加做加来。囡仔册、囡仔翁仔册，你加减讲，你用台语的有声册来，大家人听有，慢慢囡仔为囡仔时代开始就培养，为囡仔开始培养，因为。你要考学校吼，你读迄台语文哦，要考学校，学校无效啦，学校也嘛要考，若无考试吼，拢无效啦。考试伊才有想要用心啦吼。但是呢，因为我感觉是语言是爱环境啦，语言是环境啦吼。所以就是讲，若有一批人吼，一群人足接用的，用到尾啊。你台语文，你就是慢慢会向保留落来，慢慢愈来愈生团，愈来愈会生出新的话语出来。安尼，我一个囡仔时代啦，还是我少年时代，迄台语是活跳跳，随时
三国社都有新的用语出来，三国社新的话出来，都敢若即摆咧，敢若迄个电脑网络用语共款。三国社都是新的物件出来，三国社是新的用语出来，什么新的形容词。就是爱对时代行。迄就是一直生团，迄就是一直滚开，一直生就是团。在生活里面啊，你伫生活内底语言本来就是活的物件。对啊，你若但是你若一直要考，你若要考讲学校的，迄是死的物件，迄是讲无办法的办法啦，已经是无办法的办法啦。啊，所以吼，我感觉说就是加做，啊加讲，啊咱就加有即个环境，那个创造环境出来安尼尔，啊然后无嘛无法度，嘿啊。我要等下有啥找这个代志的本身吼，这个代志的本身，我是这个案的监制。对，有声监制。然后其实我拄头先咧想这个代志的时候，我嘛甲慧芬姐共款想了非常的简单。因为为什么我会想了非常的简单？因为我认为对恁来讲，你拢是演员嘛吼，你们都是演员，所以虽然我知道声音的表达跟画面的表达会有一些落差，没有错。也毋过，我想讲，对我来讲，演员入去就是声音的部分，重新调整啊，有一寡所在，咱家看是要透过声音，还是伊个旁白来处理就好啊嘛吼。啊，因为你们是第一次，我也是第一次，殊不敌代志，甲咱想的拢无啥共款。对，我就记得就第一次跟俊杰在那个我们在讨论那个有声书的时候，就是这个制作这个有声要怎么制作的时候，真的是我们两边都想得很单纯。对，因为我想大家都演员嘛，然后我们台词都背起来了啊。对啊，我是靠声音的嘛，就这样啊。对啊，然后就都演过啦，然后大家就是反正就照演嘛，就是照着那个剧情这样子演就好啦。然后其实俊杰那时候还有问我几个问题，然后他就说，慧芬姐，那你觉得是说，你要用一个什么，就是你要有一种电影感，还是广播剧感，还是什么？他就说，其实，然后可是俊杰问的时候，我就想，我没有想那么多然后但是俊杰提到是说，就问说，然后他就用比较浅显的举例说，比如说那个声音要由远至近，然后还是就是要有一个距离的这个感觉，还是说从左边来，从右边来，然后说要那个这个我要，对，嘿，然后就也想说，就这样子，而且俊姐记得吧，那时候不是就我们讲就是说演出完之后我们再来录音，然后你就很开心的说什么？我说什么我忘记了。你就很开心的说，简单啊，反正他们都演过啦，对，再演一次就好了，再演一次就好了。对，所以我们很开心的，我们就觉得说，那个录音室的时间也很快，这样子，反正大概演一次就2个小时嘛，那个戏场2个小时嘛，演一次，我们就好了，就一天就搞定了。对，这个事情跟我们想的都不一样。我为什么这样想事情哈？因为我记得迄个，我较早细汉你听迄个歌戏啊，广播的歌戏还是布袋戏啊，就我的理解，其实他们就是演一次啊，对吧？歌戏应该是安尼，对嘛哈？所以我想不是同款吗？咱就演一次，好，连我这个天生在靠声音吃饭的人呢，都被这件事给糊弄了。我忘记当离开画面的时候啊，事情会改变。我也觉得这事情在我身上很扯我照理我是应该要想到的。可见我慢慢被画面的事情催眠了。对，我就觉得没问题啊，没问题啊，有配乐嘛，对吧？哈，有一个空白嘛。我们都忘了一件事情，就是讲在听觉的世界，咱基本上都用听的嘛，哈。那有一些留白，听的人会觉得你们是忘了吗？因为咱安尼讲啊，因为你头用广播话剧啊，煞咧用迄个歌戏、迄个广播的歌戏来咧做比例嘛。因为安怎呢？歌戏有锣鼓点，伊拢无咧停的。对，咱有咧停。咱有停，咱有空白啊，咱有留白啊，咱有留白啊，沉默的时候，然后那个角色的情绪，咱有想过正在默默的流动这样，慢慢啊你讲像即嘛。我咧创啥？我咧吟小东啦，我咧甲小东吟啦。大家来听，大家无嘛。但是这若伫咧歌戏，可能就咧你家吟安尼有一个迄个，所以这咱咧做咱现代的这个广播剧，尤其是咱这个演出的物件，要转做有声者，有这个差别伫咧啦。所以甲我讲的，迄个啥，迄个。
歌戏伫咧广播的歌戏，伊的空间变做用音乐、用乐器来咧做过场啦。因为戏曲本来就是声音出发的物件。你包括迄个讲话的 tempo， 甲咱想法无共款。对。其实阮嘛是入去到咯，毋是都知影，迄 tempo 甲伫台顶的 tempo 是完全无啥共款的两个世界咧。对。吼。我自己倒是那时候有一个提前的一个预想啊，就是说，因为以前比如说我们有录歌的经验嘛，录歌的经验就会想说，你平常在唱的时候，你用的那个力量，其实跟录音室里面用的力量是完全不同的。对，因为录音室里面，如果你要用现场的力量的话，那个基本上它会爆掉。对，你要做很多细节。对，所以变成说你要很细微，做更多的细节这样。那时候我自己有预想这件事情啊，只是说我自己没有这个经验，所以我也听不到整个的录起来的效果是什么。这也是没有经验上，没有经验。因为其实咱伫舞台剧的时阵啊，我们的声音是放出去的。对啊，对吧？我们的那个能量是很大的嘛。不过我们在做有声书的时候，我们不可以这样用嚷嚷的，我们甚至于表情要很细节。对啊，讲话的声音要甚至比较接近，可能是电视剧啦或者什么那样子的逻辑。所以这个很有趣，这个是我们很特别的经验，然后甚至于音乐下的感觉，跟我们在舞台上对啊，也不一样，不一样，那个时间感，所以就整个就是整个那个音乐什么时候要下，什么时候要收，其实全部都要重新调整过，对，然后还有就是。其实因为舞台上有很多的动作，可是这个动作其实它没有办法被转化为声音。对啊，对，然后所以呢，我们就会变成我们需要一些旁白，旁白来讲这个，所以就变成旁白，就是要再去针对有声书的部分去设计那些旁白。其实剧本，我后来想想，真的剧本要变成有声书，真的它需要一种转译过程。对。不管是文本，应该说叙事结构上面，或者是说甚至表演声音表情上面，其实都是需要一些转译的过程，这样子。对，这个里面也有那种我很比较热闹的场景哈，我让大家听一 part 比较热闹的场景，让你感受一下我们在声音，你可以戴耳机哦，你会感觉到那个声音的位置，因为你用手机你可能分辨不出来哈，你就知道我们在做这个的用心，包括那个脚步声啊等等哈，你感受一下，我们等一下回来聊。第4场设计大水庄的大庙埕。两队人马，一队摕有手奖励的旗仔，另外一队摕有手转利的旗仔，小对上。全队带头的是阿朱的阿爸，叫肉圆；将队带头的是卤面的阿母，叫花枝。一阵舞步了后，两队各占2盘。哼，吃啥？看啥？差别。你食屎唔知吵，拜拜咯！拜拜爱用什么？全地摕来拜，全港无人爱。紧嘞！紧啥？将都摆过来，酱油摆过去。呵？你有老无推？哈？欠推？恁3好加1好，4好。恁这阵老帮是脚骨大细机，放尿个会看死。恁遮带衰，我刷帮我拼倒，我低调死低保，我大兄死大嫂。入门食个脏水，无门食个秤腿，两脚一个老腿，4脚一个倒跪，有肉一个肉嫂，无肉一个笨嫂。恁本大卡阿母地好斗咸报个，鸡看拍过鸡，狗看吹狗，雷金看屁烂，虾看倒倒，三摆看跳过花，啊无看到，屁嘴烂，屁。入来，你来，入来，你来，入来，来，入来，我来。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第37屆奖转饼全国现场直播。现在进行的节目是谢道，讲唔对去啊，是唱声比赛。伫我倒手边的是漳州队。
酱酒有够赞，酱酒上是行。我正手边的是全球队，全球，专赢！两队准备好了没？好啊！好，大声来个唱落去，唱到未来无来去 ，Go！看啥？不惊无性命，全球人无一块好，若想着恁总也着爱错。耳仔摸摸，目睭吐吐，讲话人听无。咱讲地，因讲岛，大家咧食鸡，伊偏偏要食鸡。我伫遮洗衫，因跳工要洗衫，会洗，看啥？哥看了无性命，漳州人无一个善良，一个比一个较放风。倒脚倒手，嘴角歪歪，讲话真正戆戆。咱讲棍，因讲剑，你白咧是赌，伊讲工甲咱马是底。我伫遮写批，因跳工无写批，我批。看啥？不惊无性命。看啥？哥看了无性命。看啥？不惊无性命。看啥？哥看了无性命。姓陈的，恁老面甲阮阿珠唱曲道咯，汝若毋遂交出来，恁爸肉丸今日毋放汝煞。骗啥话？恁祖嘛等飞机才无咧惊你。哼！我问你，恁阿珠甲阮老面拐去倒？乖去倒。哼！汝拍人的话救人，黑白讲，一个大步囝，后会互查某囡仔拐。哦哟，阮老面天真善良，若毋是去拄着好利正，哪会半暝毋转厝到即阵，还阁找无人？好啊，汝甲阮骂阮查某囝互利正。安怎？恁爸今日要甲汝断骹断手，搁用牛屎割汝的喙。来呀！啊！全家死！你卖走！当家等！快翻动！快跳！小炮！来到了的，有来有奇妙，随我来呀！小蛋，大家动嘞！我问您哦，我们现在尝试的第一次有声书，好，我们4个一起尝试的第一次有声书。我先讲一下，我觉得不管是用汉字也好，或者是用罗马拼音也好，我感觉迄拢是途径啦。罗马拼音会当吼，各位你台语无够好的人，你会当知影你要念吼，就是你的它很简单，就像英文一样嘛 ，KK 音标。那你用汉字，你又知道这个字的意思是什么？我觉得那是可以并行的两件事，不用对我来说是不需要争的。但我要讲的是，这是一本有声书，也就是说有他听，还有册，吼。咱拄仔舞几步，咱还袂甲人讲，这本册要去倒位买着，然后伊要哪听嘿，这个是重点，无你要听几步，讲恁敢若伫遐一直自嗨。有啦嘿，根据因写即个创治王新编曲梦写吼，即个剧本有声书吼，即马就是迄个册的部分吼，咱会能伫，其实就是各大的那个网络书市，还有实体书店，其实都可以买，像什么博客来啦、金石堂啦、诚品啦，对，还有很多独立书店，然后唐山啦、纪州安，其实都有贩售，大家可以在网络上
然后会去实体书店购买。那有声书的话呢，是在静好听上架。对，然后所以欢迎就是说，大家可以到静好听，然后去购买这一本有声书，对，来听一下，就是刚刚已经试听过几段非常精彩的内容了，对，然后可以来听这个完整版这样。我感觉在伫这个代志发生以后，可能恁家己嘛会做一寡讨论吼。即马做第一届啊，继续落来，恁会继续想讲搁要做落去吗？我看是要看题材啊，搁看戏出啦。就是这毋是无可能啦，但是就是因为这是另外一个代志嘛。阮也是以演戏为主啦吼。若讲感觉人讲可能演煞啦，讲一个家己感觉我这来出册出有效册袂歹，这就有可能就讲继续，因为这物件真歹讲，因为爱讲有来真诶就是看迄个咱即个叫做戏出啥物题材煞哩，甚至演出演诶人原来有差演诶若讲了足水气诶，嘛足歹讲诶，嘿啊，所以这就是咱着用一个开放诶心态看个种就若有咱着用，若无就无要紧啊，咱着因为也是以戏为主啦。当然啦，是以戏为主无毋对。我为啥安尼问是因为我感觉这是一个真好诶教育甲推广诶题材，而且。这对于若想要学台语的人来讲啊，伊的入门较简单。是啊，无毋对嘿。我的态度是会持续啦，对嘿，可能没有办法太密集，因为其实出一本书的成本蛮高的，对，就也不低，对，然后就是整个要动用的人力，就这些部分这样子，对嘿，那其实。因为就是，但是我还是觉得是说要持续的原因，除了就是俊杰刚刚有提到的这个部分之外，因为刚刚我也讲到了，因为其实金枝已经30几年，然后我们有累积了很多的作品，对，那些作品，因为舞台剧它就是即生即灭的艺术嘛。他在舞台上演过之后，就是船过水无痕。对，其实你看不到，可是其实这些作品里面，它的我觉得不管是语言啦，对，或者是它的主题啦，对，然后跟我们台湾有关的，就是这些历史啦、生命故事等等的这些，我觉得其实这些都是一个很重要的资产。然后可以透过就是不同的形式，就是除了影像之外，然后就是有文字，然后有照片，然后有声，然后这些就是不同的形式，就是让它可以去保存下来。因为我们其实在就前阵子新书分享会的时候呢，其实那时候就是因为这一次的有声书，就这个剧本书是就是有路文化就是来跟我们一起出版的。那有路文化的总编他讲了一句话，我就非常的感动，因为他说就是这出戏虽然就是演完了，可是呢就是接下来因为这一本剧本书，因为它有那个就是 ISBN 嘛，所以它会进入国家图书馆被保存下来。那这个保存下来就是永久的保存，对，所以就不止我们就是这一代。对，其实就是后面的人，就是后面的世代，其实大家都可以，就是说，继续的来，就是去分享这个资产，就是这个资源这样子。对、啊，我先想，若有后续的可能的话吼，咱变做吼，莫规出去安尼录，变做敢若分做一出戏吼。你若讲安尼吼，2点钟吼，你最少分做4集还是5集？第一集。就啥？第一集每一集拢有一个前情提要，演煞就第2集报煞，咱来要请看，要啥物要了解到剧情，请看后集遍地分晓，安尼类似这种物件。这个是广播剧的概念。一集安尼吼，人来，因为即摆现代人，你安尼，当然即摆人就哪做代志哪听啦吼，嘛你嘛讲咧哪放安尼嘿，囡仔哪听安尼袂歹，嘿，因为你就是制造环境，你知道？咱即摆咱头仔讲，咱伫家庭啊、学校啦，咱拢塑造即种环境啊，囡仔吼，伫咧厝诶吼，是咧做事无要紧，咱就囡仔吼，伫咧做咧写功课啊，还是啥啦吼，就放一下即种物件，无代志就放这落去，就
对，咱伫咧厝家己有一个环境，对台语母语的环境，那搭放即个做有声册啦，有声的即个拉里奥，即共款，敢咱讲的拉里奥嘛，即个电脑就放安尼，安尼就会动啊。你若讲要看书，过来看册，你看，咱搁甲教育囡仔讲，你看，即句就是安尼写，即句就是安尼写，这就是为家庭开始啦。我感觉，因为咱即摆爸母介少啦，咱即摆你带囡仔，咱介少咧讲母语母语无办法讲到遮尔水开的话，会用即个方式来咧补助。因为迄个咱都要听这两段，它都很浅白嘛，伊台词其实拢非常的浅白的台语，无介困难，你听了拢非常容易熟悉，非常容易了解，所以我感觉大家你听阮介绍这个代志，你若感觉有兴趣，我觉得你可以把它收藏起来，然后就当休闲娱乐也还蛮好玩的啦。我们不用像二哥说一定那么严肃哈，毋过当休闲娱乐你会觉得很有趣啦，很有趣，而且尤其是你本来就你讲台语的人，你当做一个复习，他就把你的那个台语 WiFi 再开一下，对不对哈？其实很不错啊。伫咧最后的时阵呢，金鸡伫咧2026年嘛有一寡真精彩的戏出要来推出，咱顺续宣传一下。好，来我们的大家就明年的开春第一炮就3月嘛，3月我本人的那个笼子里的白虎一个独角戏，会在戏曲中心的小表演厅演出这样子，对。我跟你讲一个题外话哦。我觉得笼子里的白虎如果变成有声书，会很可怕的恶心，你知道吗？我觉得蛮多东西可以玩的啦，就是一些声音上面的啊。对，因为你知道用看的是一件事，但用听的大家会有很多想象。他当那个旁白下去的时候，你不觉得很发毛吗？有一些东西很发毛。真的做成聊斋的。做成聊斋啊，对不？对，他是现代聊斋。对，当初创作的时候，我也是。因为我就以前就想要，我就很喜欢这种什么神怪啊、鬼怪，什么台湾民间故事。所以我也说在做音的啊，对吧？对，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戏对我来说是一个蛮特别的一个创作啦，而且是独角戏哦。对，就介绍一下哈，这是施东林的独角戏《笼子里的白虎》。对，然后那个小东哈，就施东林呢，他是集编导演于一身，还自己唱哦，对 solo 对，然后就是把他那个几十年的那个表演功力一次就是倾囊而出，所以它里面其实小东他运用了非常多的形式，有说书，然后有唱歌、吟唱，然后戏曲，然后京剧，对，然后身段、唱腔都有，然后还有操偶。对，那其实他的故事就是一个动物园的管理员，然后爱上他照顾了一只白虎，然后他爱上了这只白虎的故事。对，然后但是整个的内容其实很魔幻。因为我相信大家很少听过动物园里面的发生的事情嘛，对不对？所以我自己觉得这个题材算是我算是开发一个蛮有趣的一个新题材了。对啊，所以不管你是要尝鲜，或者是说想要看看不同的舞台剧表演的模式的话，对啊，是可以来指教一下这样。时间这出戏呢，就是3月20到22在台湾戏曲中心的小表演厅，然后呢，5月2号、3号在台中国家歌剧院的小剧场来演出。那现在已经开始售票了，而且现在是早鸟哦，最低7折起。对，那欢迎大家可以上那个两厅院，就是 OpenTix 的售票系统来购票。资讯我也会贴在内页给大家哈。然后除了这个以外，还有没有别的？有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我们明年其实有好几部的作品，然后现在其实都在筹备跟规划中。另外还有一出也是独角戏那是我们剧团的另外一位就是创作者李允中然后他导演的。就是一出独角戏那预计是在那个9月初的时候会演出，然后再来呢，我们明年11月的时候大戏，会有一个非常热闹有趣的大戏就灰叉亚来凶，灰叉亚来凶，这个就有公购的感觉。对，而且它是一个城市野台戏。就是我们这个 opera 戏的概念吗？对，对啦，就是金光强强分，鱼叉米分这种。对，金光戏的概念对。对，但是就是会非常有趣，就是
我把它定位为当代野台实验场。对，啊，毋过对二哥你来比较注意讲，这就是你上届拿手的代志啊嘛吼。安尼讲啊，爱咱嘛毋是讲拿手，足爱安尼较奇怪的题材吼，咱较来算较趣味的。因为即摆这时阵来，我感觉今年吼，明年来做一出戏袂歹。夜来香是女主角的名还是查甫的？女主角的化身，化身。所以真的是女主角嘛。伊是迄个。伊的师傅是白小兰，伊的西公是廖添丁，愈讲愈行，愈讲愈行，真的行就是爱行。你看，那一阵暗时，那一阵夜来香的旁边，阵夜风吹来，夜来香这个时阵，毋是你得有鬼出现，因为夜来香会招鬼，结果毋是，是夜来香伊要作案。了解，你讲一阵的芳味，我想夜来香是迄个善用毒的歌手咧。无得看哦，无得看。因为这是夜来香招鬼，这是迄个古早人老岁仔人的传说啦。都甲咱讲你不用祭月娘共款。你要手有要去祭月娘，你来讲你因为古早时代阴暗拢足暗的，无路灯。无路灯啊，拢足暗的。电视迄夜来香的旁边是严甲。有够芳的芳，你就是远，你就是安尼足远的所在，你就闻到足芳的芳。到底这是毋是你的身躯边会足紧张的？你会感觉讲，哎哟，是毋是有鬼？较早古早无电火吼，较早较侪想象空间。对，然后明年12月还会有一个，就也是二哥的新作品啊，但是我们是先做独剧演出。OK。所以明年2026年会是精致演社非常忙碌的一年，对，然后也会更常跟大家见面哦。对，所以相关的资讯，请大家上精致的粉专哦，精致颜色的粉专，然后你可以期待，精致接下来2026的戏很适合全家一起进来。但是那个小洞的这一出小孩，我有点犹豫。不会啊，小孩还是看得很开心的。真的吗？小孩 OK 哈。对 OK 啊。我怕小孩会怕，不会。有人反映过会恐怖吗？不会，因为其实那个就是小东这出戏，它其实《龙之与白虎》是我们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其实有首演过。其实那时候也有几个小朋友观众哦，他们其实是都看得蛮入戏。虽然其实话题蛮成人的啦，但是因为我觉得因为大人心里比较多恐怖事件才会觉得恐怖，小孩就没有这种。所以对小孩没有这种问题出在我们这种心里有鬼的人。对我了解，但最重要的是我们有声书，请帮我们支持起来。然后重要的是，我们很想期待大家可以跟我们分享你的一些感觉，我们的初体验，而且希望你给我们一些回馈，因为我们自己都已经从舞台剧然后变成有声书了，我们有时候会走不出来嘛，会有一些我们自己的想象跟看法。欢迎大家你听完有声书，然后你看完剧本书的想法可以跟我们回馈，请上精致颜色的粉丝专页就可以，随时可以来回馈你的想法、感想或者是建议，什么都很好。没错。那我最后呢，也让大家再听一小段，然后我感谢慧芬姐、阿哥、二哥、各位小东接受我的访问。非常的欢喜吼，和二哥、慧芬姐、还有小东三个做伙伫遐开讲。其实，连续已经加上这届是第三件，然后第三件和金鸡合作。第一件的时阵是做音乐设计，啊，第二件呢是去年演戏吼，今年搁在做音乐设计。已经知影的每年2026年呢，我又搁要和金鸡做第四件的合作。我觉得合作啊，这里面当中就会有默契，默契就会造就了我们继续合作的缘分，这是真好的一个体验。而且也因为金枝，我有机会做了有声书的这个监制吼，因为有声书嘛是我生活内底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嘛，因为我拢靠听来认识这个世界，所以有声册咧对我来讲是真重要的一个。他们世界熟悉的媒介，也是我阅读的媒介，应该这么说哈。好，如果大家你喜欢今天这一集的节目呢，你
也喜欢金枝的这个作品哦，欢迎大家很适合，你可以把它珍藏起来。你看啊，你都要听的旋律，我讲这台语其实都袂介困难吼。啊，不过你咱看这正统的台语字安那念，然后一起来学台语。我跟你说，一个人多会一种语言不歹吼，而且这个语言又是在这个土地上大多数人都知道怎么使用的语言哦，咱卖互伊无去。然后呢，让更多人可以感受得到。那如何拥有这个有声书？如何拥有剧本书呢？那我就帮你放在内页里面吼。那你可以去上网去买。那书当然就是博客来啦，各大书店都有吼。那如果是有声书，就是静好听和静好听上去就可以购买下来珍藏这样子。OK， 欢迎你会当支持台湾站立眼睛做代志的每一个人。然后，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对我们的节目有任何的想法和建议，邀请你可以上我的粉丝页，你可以打钢琴诗人王俊杰。我每一集节目呢都会留下一则的贴文，然后你可以在贴文底下留言跟我分享你的心情，然后或你的建议、你的想法，你也可以私讯给我。那么也邀请你把我的节目介绍给更多的人，甚至于拜托在你的收听平台帮我按评分5颗星。好，那如果你真的一定要留言给我的话，一定要在平台留言的话，拜托你只在这个 Apple Podcast 跟这个 Mr. Bus 上面吼，因为用这平台我较怕去损安尼。好哦，我们祝福所有人，距离2025年的剩下几天，然后能够顺利平安。哦啊，该做的代志做啊，有一些事情也不用太烦恼、太焦虑，留待明年。好，然后也谢谢金枝，然后也谢谢大家可以一起来支持金枝。难得来听再听一小段，然后在这一小段当中呢，我们跟大家说再会咯。OK， 拜拜。大庙埕，屈望社一个人徛伫番麦担头前。天公伯啊，我真少甲你讨什么，即马徛伫遮，诚心诚意甲你拜一下。嘛毋知有啥物资格甲你讨啥。天公啊，等下大家就会活过来，趁即阵好好啊甲你交陪一下。我掠准家己是看透人性、看破感情的男子汉。毋过美玉甲我讲，伊永远无想要搁看到我的时阵，我规个心肝揪一下，随后搁沉落去。哪像车倒的杯啊，就安尼破去啊！我甲你拜托，毋是为着我，是为着美玉。等一个跋杯的时阵，拜托你保庇，有3个香杯。马完飞机甲证人豆豆啊活过来。大家拢到位啊吼！到啊！我确定一下，该来的拢来啊！我用你开始啊！是啊，紧开始紧结束，加等是加痛苦啊！毋过敢无欠人会别点名无？点什么名啦？你有是咧等食啊？无啊，我哪有在等谁？无，安尼就紧开始啊！好，开始。拜拜。爱烧香，跋杯，爱看时辰。毋过咱即种诶，随时会当开始。紧啊！各位乡亲，今仔日咱若是用这个箱仔来抽签，抽到签的人会当赚1万纽银，哇！迄个人定着会送死啊！送死！好是啊，无简单哦。所以我咧想讲吼是。闲话免讲，咱即马就开始。呸！慢切。